桃园市从一月到九月，交通违规总举发案件数高达126万件，其中科技执法举发有27万件，占了21.69%。警察局统计，有科技执法的地点，事故平均下降了7%，有效节省了人力成本，并降低事故的发生率。桃园市从110年起陆续导入科技执法检举违规。科技执法不仅可以减少判定违规的疑虑，还降低了人力举发的危险以及事故的发生率。目前是桃园市科技执法总共有312处，包含传统的固定杆120杆、124处，多功能科技执法33处，区间测速14处等等。其实科技执法最大的一个效益在于说，可以留下证据。科技执法往往在民众来讲的话，没有科技执法之前，比如说像闯红灯，民众可能会觉得说它只是闯黄灯，而不是闯红灯。可是如果有了科技执法之后，可以把这些相关的影像重现，它可以让民众能够证明说真的是闯红灯。今年七月，警察局成立交通科技执法中心，提供举发及申诉等一条龙服务。交通警察大队指出，桃园市一到九月的总违规126万件数里，平均每5件就有1件是科技违法举发的。桃园市一到九月份的交通举发案件总计约126万件，其中科技执法有27万件，占了约21.69%。有设科技执法的地方，事故下降约7%。那警方仍然呼吁大家，其实不管有没有设科技执法，仍应遵守道路交通安全规则，以维护自己及他人的行车安全。交通警察大队说明，科技执法的宗旨是为了降低事故发生率，而不是处罚违规。经过 AI 举发的违规案件，都会经过人力筛选才会开罚，并不会恶意开单。请驾驶人和行人遵守交通规则，营造安全友善的交通环境。